宛如降龙吐云一般，列车工程技师就像火车的医生，忙着检查各部零件的状况，让老旧的火车头从旧有的时空中复活。燃烧的锅炉也燃起许多民众对蒸汽火车的热情，也让现今的长辈回到小孩子一般，重现当年的光景。蒸汽慢慢升扬，带着许多民众一览沿线的风光。由于南投火车好多节的带动，仿佛穿越时光隧道，让许多人重回过去的时光。今天带我们走的这个火车头啊，我刚才有讲过了，是1936年出厂的，等于是民国25年，到现在已经几岁了？猜一猜，26，已经76岁了。CK101呢，他的老大哥，那又再多个差不多20年左右，已经90几岁了。你想想看，一个70几岁的老人家，老骨头，拖了一身老骨头，带着你看这车厢的满满的旅客，也带给你们欢乐。除了老旧的火车头，逗趣的列车长，沿线的明媚风光及富有怀旧风情的车站，这是吉吉支线独具特色的味道，也因此让老一辈的长辈除了怀念过去的火车以外，携带自己的家眷一同旅行，诉说陈年的往事，让小朋友们体验老火车的魅力，借此拉近亲子之间的距离。啊，我是水里人啦，啊，搬出台中是吃几啊十年啊，啊，这个咧老火车吼，讲咧要行驶啊，入来吃坐看卖，吼。啊，坐船啊，都换暑假都这机会，吼、哦，来吃点啊，回想一下那以前坐这老火车，哎，个感想啊。蒸汽火车的魅力无远弗届，不仅吸引国内的旅客，国外的旅客也为之着迷。我们从香港来的，今天特别到来吉吉这里坐这个蒸汽火车，因为一年才一次，很特别哦。蒸汽火车头 CK124 于1936年日本车辆株式会社生产，属于日本国铁 C12 系，台湾总督府铁道部买了7辆，国民政府到台湾来后改称为 CK120 型，属于小型轻量的蒸汽火车，早年配属在吉吉支线使用，七台中只有这一台 CK124 侥幸保存下来，并成为我国第二辆恢复使用的蒸汽火车。还没有体验过蒸汽火车魅力的民众，欢迎来吉吉支线体验。民意新闻刘佑琪、陈于林吉吉采访报道。